失败了。为什么呀？我没好好拍一点。俺やる。あれ？なんかチャンス持ってなかったんだ。去。青いね。あ、すごい変わった色。太吵了吗？声音太吵了。你这么胆小。 嗯， 아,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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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 아,
去。嗯，好去，好去这个。何あれ何あれウケる何あれ浮いてる浮いてる落ちてきた天上挂着呢哇哦这声音太有震撼力了我喜欢那种白色
老师问静冈为什么放烟花？一般来说不是夏天放吗？热海这个比较特别的，热海比较特别。很少，对你说老崔说的对，很少，很少这个季节确实是很少放那个烟花，一般都是夏天的。那热海为什么呢？热海每一年都是这个时间。都是这样的，冬天对，这样的烟花大会。热海就是比较特别，时期比较特别。每年的11月份。不知道为什么我妈非常特别喜欢冬天才来这样看烟花。对，我婆婆特别喜欢。然后今年就一定也带着我过来。然后今天天气特别不好，下雨了。本来还想是不是看不到，但是就还是放了。我现在顶着雨在这边看烟花。完事了，谢谢大家收看。